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日是6月27，诗篇134篇20到30安尼讲：恁着用圣所举起恁的手，称赞上主。愿创造天地的上主，对錫安賜福予恁。三甲來祈禱，對錫安賜福氣予阮的天父，願感謝你。主啊，你是阮活命的供應者甲保護者，你是阮堅固的石盤甲盾牌。主啊，求你用你的智慧引帶阮的腳步，予阮行佇正直甲公義的道路。主啊，求你賜阮所需要的一切，予阮無致到欠缺。主啊，在面對濟濟的艱難甲挑戰的時，求你予阮的生活通充滿平安甲喜樂。主啊，你的話是阮所渴慕的，你的道路是阮所喜愛。主啊，願心無朝見你的面，我要用聖所舉起阮的手，來稱讚你。願創造天地的上主，對錫安賜福氣予阮。祈禱是奉主耶穌基督的聖名，阿們。耶穌聽你，賜你平安。